假面骑士欧子都为人所熟知嘛，但是让我印象最深刻的还是安库的美色和我们应子的内裤了。其实还是主要喜欢欧子这个角色啦，还有他比较独特的变身机制，造型也是十分的犀利。所以呢，我皮某人也会从今天开始带来安藤老师所亲手操刀的 SIC 000系列，会一批一批给大家逐一放送，大家敬请期待哦！快来看，快来看，快来看，快来看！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来到10万基地，我是拉倒，我是皮蛋，我是庆。亲，看鸟，看看下面的鸟啊！这个鸟又不是我的，不是你的吗？看一眼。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就是 SIC 卡梅莱的欧子他加通对，他加通 Combo Lost Blaze， 也就是圈内统称的结婚鸟。哦哟，弄个英语跟日本人是差不多了呀。作为魂线必不可少之运输盒鬼它！咚，这个红色非常喜庆的结婚鸟出现在我们面前了，好华丽哦，看上去峰会。正面的盒子不光华丽，而且能看到它有那五彩斑斓的6个翅膀，背面就是2个形态展示很威严很庄重，很华丽，很贵。它脚好大哦。还有能力解放，是不是价格有点令人难以接受呢？由于入手的是一款全新未拆的版本，所以价格就会高一些，对吧？1600元。开盒之后就可以看到有2层的样式，第一层是一个结婚鸟的主体，1对解放腿，1板的硬币。第2层内容物就会多一些啦，3对解放的鹰翅，3对半的替换手型和1个背部与翅的连接件，3个属性的面板替换件和支架才是本体。那话说 SIC 不是都有支架的吗？我觉得它最大的应该是这个翅膀吧，这6枚翅膀的华丽程度远远超过我们的想象了。好，翅膀的外卡我们先看主体拿出主体之后，结婚鸟的威严华丽感就扑面而来。虽然从剧中来说普通鸟和结婚鸟几乎没什么外形大的差别，但在 SIC 上却做了很大差异。只有翅膀差别吗？也就是说它去掉翅膀的主体就是普通鸟？那个普通鸟可以说是没有羁绊下的形态，结婚鸟就是和他那个小老婆安库一起入魂之后，对吧？就2者融合在一起。不知道你们最近有没有看到过安库和应司的照片呢？看上去我们的应司成了大叔安库越来越女性化了，真是好美啊！由于是全新的商品所以说在漆面表现上对比中古商品来说会显得格外亮眼，对漆面的材质保护会做得更好。拿在手里，发现我们的鸟人组的重量呢出奇的不那么重，身上的东西倒是一个不少，盾牌也是有的。而且这个漆面，这个金属的感觉，哇，真的好棒！而且整个我觉得它设计比那个之前那个水莲组要帅得上不少吧。所以贵嘛。我甚至觉得它的造型是有点像那种战队系列里面的红战士，永远都是打 C 位的那种。话说动漫里面红色的都是 C 位战士吧？来到头部对于鹰属性的刻画，个人感觉对比原型皮特来说会更为的突出，尤其是在面部透明件方面对于鸟喙的造型可以直观的看出，旁边2侧的羽毛往后延伸的感觉，配合羽毛的张力，会显得整个头部更有动势感，后脑勺有明显的生物皮肤质感，一直延伸到颈部。不过它的面罩除了是透明的之外呢，还有鸟的喙的造型，就是设计的不错，而且好尖哦，自动手了刚刚。往下之后就是一版类似于披肩的造型，很多人会误以为这是肩甲，其实并不是，翻开之后才能看到底下的肩甲，就像我们那个看那些宫廷剧里面的那个肩膀上的翘起来的，看上去特别威武的意思是吧？手臂上的素体在本身成型件上内嵌了一些透明件的装饰，虽然说由于结构的关系并不能完全凸显出透明件贯穿整个上半身的样式，但还是比较亮眼。回到胸部，对于鹰雀鹫印章方面的细节也做得十分没马虎，摸上去的手感是很棒的。但是这个漆面还是不够亮哦。相比其他的肩甲以及别的盔甲的状态来看的话，它的确有点偏灰了。比较亮眼的就是各不一样的左右手，左手则是保留下来的鸟盾造型，整体鸟盾配合上释放完之后的羽毛造型体积感就显得十分的敦实和冲击感，不论是羽毛细节还是鸟盾的透明件上印章刻画的也十分的精妙。这个鸟盾比较出彩的地方呢，就是它是经过重新设计了，而不是像特摄里面这样简单的一个盾了，边上的
那些羽毛，不会掉，这个造型我满意的。那看看另一个最重要的右手吧，我们的安库。整个安库小臂的造型可以说是十分的有生气，其界面的涂装，个人感觉这样的工艺已经算是十分的用心了。放到现在的万代成品线来看，几乎是不怎么能看到，亲，你说是吧？这个只能后天补足了吧？前期别想了。这么热度高的部位，连真骨雕柱单独出过的右手，我倒是觉得让我有些小小的失望，他没有单独为这个手配好多的配件嘛。还有单独的配件包。腰带来说的话，和驱动几乎差不多，只是为了替换硬币的方便，在驱动器上做的是一个打开式的机构，可以依次将对应的硬币放进去即可。驱动器也是可以有单独转动，扫描仪的话也是可以单独拆卸，可以做出和居中一样的扫描造型。这3个硬币呢，图案其实是不一样的，不过话说要很好的眼力才能分出来啊。左侧的硬币存放罐也是可以打开的，进行硬币的存放。原来我们的泽塔奥特曼的硬币在10年前已经有这样的设定了，一模一样的造型，一模一样的打开方式。假面骑士泽塔2010全版的话也是有前后的特点，遮羞布对吧？很亮眼。当然，它的屁股也是同样的，它的尾巴羽毛那个像孔雀一样的那个状态非常好看。好看吗？这一发这个裙子设计的不错啊，前短后长，好多假面骑士表示没有这个构造。腿部两侧护甲其实算是一个比较疑惑的一点，按照道理来说，下半身就应该完全是秃鹫属性的表现了，但在结婚鸟上两侧护甲的纹样却是接近于孔雀的羽毛的版式，这个疑惑后面会解答。往下的话就不必多虑了，直观的就可以知道是秃鹫的属性了。脚踝和脚尖是用到了透明件的表现，在兼顾通透感的同时，在透明件上也是表现出了羽毛的细节刻画。不过这个小小的脚貌似有点小啊，然后掏出了它的大小，小鸟看大鸟，皮蛋，你的鸟弄疼我了。秃鹫形态的解放腿是必不可少的，替换也是十分简单，拔除2个小腿之后，对应好之后依次安插上去就好了，切记别大力出奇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解放腿的造型是非常的强悍，3个硕大的爪子前面都是透明件，连膝盖甲在边上的羽毛部分也变成了透明件。这样看来，装上假肢以后，立马档次提高了不少啊！果然假肢就是好。就解放腿来说，不论体积还是涂装造型都是十分的棒，对应安库属性的表现也是没有少，其秃鹫的肤质质感也是得到了很好的体现。但是有一点要入手或者已经入手小伙伴提个醒，解放腿的脚趾关节可能会有断裂的通病，在大家收中古结婚鸟的时候还是注意点为好。还好我是全新的，没有这个问题。哎呀，断了！拿出硬币配件的话，可以看到这次结婚鸟给到了足够亮的硬币，3组恐龙硬币、1组核心硬币和1组碎裂的硬币。为什么没有其他连组的硬币呢？其他连组都会有对应的形态吧。同样也可以按照居中还原，将恐龙硬币完全放在鸟盾里面哦，拆开鸟盾，将硬币逐个放进去即可。此处需要音效。那么这次盒子里最让我激动的、最主要的就是它的最是6枚大翅膀了，请6翼天使单场啊，这个翅膀就很像机器人，就这种肉感就很有那种这种造型，非常的那种是生物的感觉，而不是那种很僵硬的那种。实验完了考试，饿了，太饿了。主要还是这个颜色对吧？红里透的黄，感觉就像是蜡油。替换的话其实也是蛮轻松的，拔除背后的透明盖板，打出第2层搭载件，依次将鹰翅装上这里啊，别自由发挥啊，不然造型会很怪异。令人惊喜的是，这6个翅膀都是有单独的可动关节的，所以理论上可以摆出很多的翅膀造型。搭载完之后，整个结婚鸟造型就更加的盛气凌人啊！这里就肯定会有人问了，为什么普通鸟是孔雀的翅膀，而到了结婚鸟却是鹰翅呢？这点我来解释一下。从特摄剧来看，普通鸟的能力解放之后，背后的特效是孔雀的翅膀，而到了最后安库入魂结婚鸟的形态之下，登场是有那么一瞬间，背后的鹰翅是有特效展示的。所以这里就好理解为什么在大腿处用到了孔雀的纹样，把鹰属性更为的加重，并且强调上半身全是鹰属性了。你这一波强行解释，我简单点来说吧，还是设计师会觉得这样帅。对呀，鹰的翅膀会比孔雀的羽毛要帅嘛。大鸡看小鸡，另外它的站立稍显困难，所以就必须要我们这次的专属支架了。但是配合上这个万代啊，这个近几年经没有的支架，这个就很良心。这不能不用啊，有支架。对啊，这个支架感觉单卖都可以卖50、100啊。对，我也是第一次听到这个万代的齿轮关节，所以奥特曼不算人，不算人，这是良心。那我们来看一下可动。那首先呢，就是那个头部可动的话，低头，完美，抬头不完美，抬头抬不上去，然后左转右转360度左右摆动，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除了抬头。胸部关节呢，胸腔关节呢，前摆也是完全没有什么问题的，对吧？幅度还是蛮广的，这点不错。但是它在摆的时候，它的腰带会上下滑动，左右滑动，我有点担心它会掉下来。手臂关节呢，这个大臂关节还是非常完美的，超过90度一个关节，然后手腕呢上下左右完全没有问题 ，OK。那么肩膀关节呢是用一个球关来完成连接的，对吧？肩膀左右上下左右基本也没有什么问题，平举没有问题，再往上也没有问题。哦，这个大腿关节比奥特曼好太多了，往前面前踢后踢基本上都能做到一个一字
开没有问题，不像奥特曼屁股后的挡住。它的裙子也是软胶，所以说不会影响它的可动。膝盖关节呢，180度非常完美。然后脚腕呢，上下左右虽然有点紧，但是上下左右这个整个转动还是不错的。它脚前掌呢也有个关节作为连接，脚掌上翻下翻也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解放后的小腿零件呢，这个脚腕好像有点难动，但是它的脚趾呢，就是它的爪子呢，也可以完成一个抓紧和放松的一个姿态的呈现，所以还是不错的。这次我们的结婚鸟果然让我们都爱不释手啊！它的分数是90、90、88，哦不对不起，83。我把它的外观，对不起大家了，砍成了5分。你为什么不帅吗？这么好看结婚鸟不帅吗？当然了，我也认为这款结婚鸟的外形可以值10分，但是呢，我个人有一点小想法，就是它的翅膀配合它的整个假面骑士造型呢，略让我觉得有点不舒服。就是它如果是一个金属质感或者皮质感的一个假面骑士，那它的盔甲呢，应该是加入生物元素的设计，而不是直接让我感觉它长了一对翅膀出来。这样的生物加机械的结构让我觉得有点隐隐的不妥。所以呢，如果光是一个鸟联组，我觉得它的外观可以给9分，扣掉的1分呢，其实是我觉得安库的手显得太小了，我们安库的手应该是很华丽很大的呀。加上翅膀呢，我只能保留意见了，先给个6分左右。所以综合考虑，你们都打得这么高嘛，我就给5分了。主要是给5分，就是扣掉几分，怕你骄傲。是啊，要是一直做的这么好的话，1000多这个我也会考虑啊。不过1000多话说还是太高了。就我而言啊，我是真的是真爱党啊！从去年录 SSA 到现在啊，这款结婚鸟是我目前录的最高价格的一只了。不论是造型还是设计来说，都是绝对的完美啊！细节方面更是没得说啊 ，SSA 本身就是玩这方面的细节啊，绝对是能看。自从买了 SSA，真骨对 SSA 全部就再也没买过。它的细节呢，确实可圈可点。这些羽毛的元素，如果不算上翅膀的话，在身上是体现的淋漓尽致。特别是这个面罩，我怎么就违心的打了5分呢？还有想再说一下的就是，这样好的东西呢，可以再出一下，不要老是价格越炒越高嘛。你看现在都1000多了，这个性价比我自然给不高了。我要以后传承给我的儿子。这是爷爷当年花了大价钱买下来的。这蛋鸟真好看。鸟不错，皮蛋鸟不错啊，就长得非常好看嘛，然后小东西还挺精致，对，小东西长得还挺精致，小精致长得还挺通心，主要是他帅。之后也是会继续玩啊 SSA OZ 的全系列啊，哇，好，这次就结束了，好，存钱吧，鸟联组，再见，拜拜，拜拜。